止咳药是一组通过抑制咳嗽冲动和减少咳嗽的药物。这些药物可能含有以下成分：可待因、右美沙芬、异丙嗪和苯海拉明。有一部分止咳药还可能与其他成分结合，用于缓解流鼻涕或鼻塞。您可以在饭前或饭后服用此药物。对于糖浆类的药物，请在服用前充分摇晃均匀瓶中的药物。一些常见的副作用可能包括嗜睡或头晕。如果受到影响，请避免驾驶、操作机器或参与任何需要集中精神的活动。其他常见副作用可能包括恶心或呕吐、肠胃不适和便秘。这些副作用通常较轻微，并会很快缓解。止咳药可以在需要时短期服用，这意味着如果您没有任何症状，则无需服用这些药物。如果您的症状在服用这些药物1周后仍未缓解或变得更严重，请咨询您的医疗保健专业人员。